2026年6月29日，日本长崎造船厂最上级护卫舰的10号舰长良号正式交付入役。这艘以岐阜县名川命名的战舰，不仅是海贼的新成员，更是一个极其危险的信号。可能很多人觉得，这不过是一艘不到4000吨的小船，至于大惊小怪吗？我的答案是至于。要知道，在美军老大哥手把手的教导下，日本这几年的造舰速度与质量完全变了，那种曾经的压抑、隐忍统统不见，取而代之的是一种近乎疯狂的火力饥渴。而长良号的服役，标志着日本在西南海域的锁链上又扣上了一枚最沉重的钢环。如果你还觉得它只是个普通的护卫舰，那我只能说你太天真了。今天我们就来拆解这头钢铁巨兽，看看它那层科幻外皮下究竟藏了多少毁灭性的力量。毕竟在这个世界上，火力才是唯一的正义。咱们先别谈什么战略高度，那是政客的事。我看军舰第一眼永远是看炮。长良号虽然标准排水量只有3900吨，但它那一身的火力配置真的没在开玩笑。舰首那门 MK45 mod 4型127公里62倍镜舰炮，简直就是暴力的艺术品。这可是正宗的美系血统，如今由大名鼎鼎的军工巨头 BAE 系统公司执掌，是目前世界上最顶级的舰炮之一。它可以发射长程制导炮弹，射程直接飙到100公里以外，甚至能当成低成本的精确制导导弹来用。在暗空支援或者打击小型水面目标时，每分钟20发的射速，足以让任何对手感受到什么叫绝望。当然，光有大炮还不够，现代海战讲究的是瞬时超载打击。长良号最让对手头疼的是它那2组共16管的美制 MK41垂直发射系统。虽然前几艘最上级在建造时因为预算紧巴巴，只能空制发射井裸奔，但到了10号舰长良号，火力已经全部拉满。凭借其万能插座的特性，如果全面切换到实战的混装模式，里面会塞进8枚07式垂直发射反潜火箭，专门砸向深海目标。剩下的8个坑则将塞满日本自研具备主动雷达导引能力的新舰对空诱导弹。据悉，这种导弹是基于陆子03式改进型中程导弹开发的，具备极强的主动雷达导引能力。也就是说，以后长良号作战不需要依赖专门的照射雷达，就能同时应对多个方向的饱和攻击。而若换装美军体系最擅长能玩1坑4弹的改进型海麻雀，理论上这16个坑是能塞进整整64枚防空飞弹的，而且这还只是垂发。转过身看舰体中部，这里还雷打不动地架着2组4连装共8枚的17式反舰导弹。这玩意儿是12式暗射反舰导弹的舰载威力加强版，不仅射程远，抗干扰能力强，最关键的是它能进行复杂的路径规划，甚至能绕过障碍物进行侧后方打击。若是在岛礁密布的海域作战，长良号完全可以像一个躲在暗处的狙击手，随时准备给出致命一击。再加上舰尾那一座自带11枚短程飞弹的 RM116海公羊近迫武器系统，简单算一下，16枚垂发加8枚反舰加11枚海公羊，全舰一波流带出门的导弹总数就高达35枚飞弹，且能构成远中近3层火力网的交织，让长良号在同吨位战舰中几乎没有对手。总之，日本在美军的武装下就像一头浑身长满尖刺的豪猪，看起来体型不大，但谁碰谁知道疼。不过如果仅仅是火力的堆砌，它还称不上是未来战舰。真正让这艘船产生质变的是它那足以屏蔽一切侦察的隐身外壳和超越时代的上帝之眼。当你第一眼看到长良号时，你可能会觉得它长得有点奇怪，甚至有点像外星飞船。全舰表面非常整洁，几乎看不到任何凌乱的天线和支架，这就是极致的雷达逆踪设计。30重工在设计它的时候，借鉴了当年研发心神隐身实验机的经验。这种倾斜式的侧壁设计，不仅能让雷达波滑过去，更让它在雷达屏幕上的回波可能只相当于一艘10几吨的小渔船，这就造成了一个巨大的戏剧反差。对手以为那是个小虾米，结果撞上来的是个全副武装的大鲨鱼。而这头鲨鱼最核心的神经中枢，就是那个集成了所有黑科技的整合式桅杆，也就是著名的 LRA-50独角兽桅杆。至于它的作用，据悉，它把原本乱七八糟的通讯、雷达、电子战天线全部塞进了一个碳纤维复合材料的罩子里。不仅美观，最重要的是它实现了射频资源管理。它的 OPY-2 多功能相位阵列雷达采用了最先进的碳化镓半导体技术，功率更高，寿命更长，探测距离更远，能一边搜索海面上的潜望镜，一边追踪天上的绿海导弹，还能顺便进行电子干扰。这种一心多用的能力让长良号的机战能力直线上升。
而这完全得益于美日之间紧密的防卫技术转移。如果没有美军在神盾系统和信号处理技术上的长期喂饭，日本想搞出这么紧凑高效的系统，至少还要再等10年。当然，最让人兴奋的还是长良号的战斗情报中心。如果你有机会走进长良号的 CIC， 你会以为自己走进了好莱坞大片的拍摄现场。那是一个圆形的舱室，墙壁上是一整圈360度的环场显示器，它结合了增强现实技术，把舰体外部的光电感测影像直接投射在墙上。指挥官坐在中间，就像是拥有了穿透眼，能看穿钢铁装甲，直接感知周围360度的一切动态。哪怕是深夜或者大雾天，外面的海况在 CRC 里也清晰如画。这种信息获取的效率，对比传统的看仪表、看绿光雷达屏，简直是石器时代到赛博时代的跨越。而且长良号不仅仅是一艘战斗舰，它还是一个水雷终结者。它的型号后缀是 FFM， 那个 M 代表的就是 Mine。在长良号舰尾的收纳舱里，藏着各种无人机具 ，USV 无人水面艇、OZZ-5 无人水下航行器。它不需要自己进入雷区，只需要放出这些小弟。就在不久前的硫磺岛演练中，已经成功实现了远距离无伤猎雷。这种母舰化的作战模式，让它在执行封锁与反封锁任务时，拥有了极高的战术灵活性。这就是体系的力量，这就是日本在美军指导下从单兵作战转向协同作战的典型案例。这种力量不仅仅是为了自卫，更是为了在更广阔的印太棋盘上扮演一个更具攻击性，甚至走向国际的角色。因为日本现在已经不满足于只买武器了，他们现在想卖武器，甚至建立自己的军售体系。想必大家都看到了这个新闻，就在长良号服役的前2天，日本政府爆出了一个重磅消息，他们正研议建立效仿美国 FMS 的国家军售体系。这意味着以后日本卖武器不再是企业自己去吆喝，而是由政府直接出面，从售后维修到教育体系，甚至连支持防卫产业国内生产的资金，政府一揽子全包了。而他们推向国际市场的明星产品，正是我们今天的主角最上级。大家看看这个时间点是不是非常有深意？日本防卫大臣小泉进次郎最近忙得脚不沾地，跑去新西兰推销，跑去印尼谈合作，甚至还打算协助30重工去竞标澳洲的 C3000通用巡防舰计划，还准备把退役的25卫级送给菲律宾。为什么最上级在国际上这么受关注？因为在很多国家眼中，这艘船完美平衡了火力、自动化和性价比。由于高度自动化，这艘4000吨级的军舰竟然只需要90名舰员就能运转。对比一下，差不多吨位的传统军舰通常需要150到200人。在这个年轻人都不愿意上船吃苦的时代，能省人就是最大的战斗力。日本的推销逻辑非常清晰，通过输出像最上级这样的高科技装备，把这些区域国家锁进自己的体系里。你买了我的船，就得用我的零件，听我的训练方法，最后在战略上跟我站在一起。这正是美军在过去几十年玩的最溜的操作。日本现在不仅学会了，还打算青出于蓝而胜于蓝。想象一下，未来在南海、在马六甲海峡，到处都是最上级以及日制射频桅杆的身影。这些军舰不仅是防御的盾牌，更是探索的触角，是美日同盟延伸出的无数双眼睛。日本通过这种装备外交，正在迅速改变区域的军事平衡。当然，长良号虽然火力强悍、外表科幻，但它身上依然有着致命的软肋。如果这些软肋被抓住，它极有可能在瞬间变成一座精美的海上坟墓。首先就是那个曾经让首舰最上号差点难产的推进系统。为了追求高速，最上级装备了英国罗尔斯罗伊斯授权川崎重工生产的 MT30 燃气涡轮发动机。这玩意儿确实猛，单台功率就能让战舰飙到30节以上。但问题是它太娇贵了。当初在试车时，居然发生了紧凑发动机套装脱落，直接被吸进发动机的事故，导致首舰进度严重滞后。这种复杂的动力组合在和平时期是科技感的象征，但在高烈度的战时环境下，任何一点细微的机械损伤都可能导致整艘船失去动力。在茫茫大海上，一艘失去动力的战舰，那就是一个巨大的活靶子。而且最上级服役后，由于追求极致逆纵的外形，许多实际设计被爆出缺陷，比如它的舰尾和结构物群板等地方容易进水，气流电绞盘舱室配置也有问题，卡在小艇舱和舱门处极其尴尬。最致命的是，它的防空火力虽然现在补上了垂发，但因为桅杆没有配置引导弹药所需的 X 波段照射器，它空有 MK41，却无法引导美制 ESSM 海麻雀飞弹。它必须依托美日同盟的整体框架，
在预警机、卫星和其他大型神盾舰的保护下，才能发挥出最大的威力。也正是因为这些难以根治的系统缺陷，日本防卫省做出了一个极其冷酷的战略调整，那就是原定建造22艘的最上级，在12艘全部下水交付后，将彻底画上句号，终止建造。当然，这个不是孩子认输了，这恰恰是更恐怖的狂暴进化。因为从今年开始，日本已经把预算全部砸向了基准排水量飙升到4500吨，增加了飞弹管制装置 X 波段照射阵面的新型 FFM。他们终止最上级，是为了把更多、更纯粹、能独立引导区域防空飞弹的重装巨兽推上大洋。现在，海自已经在横须贺、佐世保、武贺、大凑核无基地都部署了最上级。这种全国性的布局，意味着日本已经把这把新式刺刀架在了周边海域的每一个关键路口。最后，我想问问大家，你觉得日本版 FMS 军售体系建立后，最上级和它背后的4500吨新型变体会成为东南亚海上的霸主吗？或者说，在美军全面解绑的战略下，海自的这种火力跃进到底会把亚太带向何方？大家评论区聊起来。今天的视频到这里就告一段落，如果你喜欢，别忘了点赞、订阅并开启小铃铛。我们下期见，拜拜。